今天咱们测一下我在拼多多上买的这个13.9块的头戴式耳机的音质如何。那么先打开这个蓝牙连一下。已经开了。成功连接了。那咱们播放一首歌，听到了吗？现在正在播歌，咱们把声音调到最大。OK， 咱们把这个麦克风放到这个耳机里面。大家觉得这个13.9块的耳机音质如何？那听听这边。就一句对不起，结束当初的约定，你转身离开的毫不犹豫，被遗忘的曾经又泛起了涟漪。OK， 先暂停。